是的，主播可以看到眼前雾蒙蒙，拍摄民众手机都拿不稳，要先站稳，赶紧背风而行。荷兰超强夏季风暴波利来袭，这几名风筝冲浪好手居然这时候出现在海边。 不用想冲浪，因为连站着都困难，更夸张的是一旁汽车甚至不敌强风，陡退路。波利不只是荷兰有史以来遇上最强烈的夏季风暴，也是2018年后遇到最强风暴，刮起相当14级的风，包括空中航班和火车交通都受到影响。阿姆斯特丹机场300多架次航班取消，另外市区不少路树被吹垮，直接压扁路边汽车。北荷兰省也早早颁布红色警报，呼吁民众不要离开室内，预计风 风暴往东移动，接下来威力可能会慢慢减弱。以上就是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